前面的内容我们基本上已经就是关于新手起号的7个步骤啊，已经给大家全部都讲完了。那么最后面这2天呢，我们讲一个就是很多人可能会遇到的问题啊，我们总结出来的，通过之前的一些课程啊，总结出一些。第一个呢，就是这节给大家讲一下你在做抖音的短视频的时候会常用到的一些工具和软件以及资源啊。那么我们做短视频，第一个叫拍，对不对？第二个叫剪，对不对？第二个还有一个叫文案，对吧？还有一个叫音乐，是吧？还有一个叫什么？除了拍、剪、文案、音乐，基本上就没了。因为你的视频你会发现，视频就是由什么构成的？画面吧，画面就是拍的吧，对吧？然后文案就是文字吧，对吧？然后呢，背景音乐吧。一个视频就是用这几个要素构成的，没有别的，所以说就叫拍、剪、文案和音乐。那么拍用什么拍？拍我们在讲的，大多数人用一个基本的，我们讲这种叫智能手机啊，就是主流智能手机的旗舰机型就可以。但是拍的时候不要这样对着，就是前置摄像头拍，要后置摄像头拍。后置摄像头一定是更高清，能理解吧？一定用后置摄像头去拍，然后你需要用一个三脚支架，对吧？三脚架。这个很好理解吧？就支架把手机这样架起来，你不能老是拿着手里，你拿的也累，看的人也累。当然你是除非是那种像大蓝那种是故意设计成这种风格的。那你比如拍菜是吧？你拿个手摇摇晃晃肯定是不行的，对吧？要有支架。那么在拍的时候，第一个叫手机，第二个叫支架，第三个叫什么呢？叫补光灯。就是你一定要有一个东西叫补光灯，你没有补光灯，你拍出这个要么就很黑，要么就很暗，要么就是反正就是有很多噪点。那么补光灯呢，就可以很好的解决这个问题。这是我们说的，你拍视频需要。那么这叫我们最基本的入门级的配置了，对吧？那么如果你想稍微拍的好一点，拍一点运动画面呢，你需要用到什么呢？我们讲的叫这个稳定器，对吧？那么稳定器呢，大家也都去这电商平台都能买得到啊，也有便宜的，也有贵的。在开始呢，我不建议大家买特别贵的，你就买特别便宜的啊，几十块钱入门级的，180块钱的就可以入门级的啊。现在可能180块钱买不到了哈，因为现在我们一直讲的是做短视频的人很多没赚到钱，但是卖设备的人赚到钱了，对吧？所以这些基本的设备啊，大家还是要去有。如果你拍运动画面会用到这种稳定器啊，如果是就是像我这种口播坐在这儿的就不需要，对吧？还有一个就是我前面讲到的要有什么呢？要有领夹这个地方啊拍，然后我们在拍的时候其实呢又有一个东西叫声音，对吧？那么声音就要有什么？要有清晰的声音，就必须要有麦克风，要有领夹麦啊。你没有领夹麦呢，你拍出来是也可以，但是它噪音特别大，背景这个杂音特别大，这也是特别不利于这个视频的，不符合就是我们前面那一节内容讲的不符合视频的基本规范是吧？它是不行的啊。这是我们讲的第一个叫拍。好，那么除了拍呢，第二个叫剪。剪呢很简单，剪呢对大多数人来说，如果你是个人手机剪辑用剪映，对吧？这大家都很熟了吧？剪映。然后电脑剪辑用 P2 或者达芬奇啊，对吧？手机剪辑用剪映，剪映很多人不会呀，很多人讲老师，哎呀，教我一下剪映怎么用。我觉得这种。剪映大家打开这个中间这个地方，是不是有个叫创作学院呀？这个里面全部是教你怎么用剪映，当然它的内容比较杂乱，这分类没有那么清晰啊，没有那么清晰。比如说剪映基本功能这些啊，大家去学一下。如果你实在不想学了哈，我们后面可能会给大家录一个剪映的课程来学，因为我们那个呢更实操一点。这个剪映就是官方的这个课程呢更偏，我们讲就是更偏工具化一点啊。我们那个呢更偏案例化一点，就是案例化教学啊。因为之前也有啊，只是没有上线而已。当然这种课程其实很便宜的啊，你在哪里都学得到啊，就看你去哪里学啊。这个我们叫剪。第三个叫文案。文案其实前面那一节关于素材的那一节内容我讲过了啊。文案热门文案去哪里找？在搜索框搜索，然后点击筛选那个叫最多点赞，然后找出热门文案啊。在这里我要讲一下，那你找到这个热门文案之后，找到这个热门文案怎么把它变成你的呢？比如说我选一个视频，然后呢在这个视频的右下角点这个箭头，然后有一个叫复制链接，
复制链接之后呢，我们把这个视频复制到这个青抖小程序里面去啊。复制到青抖小程序里面，然后打开青抖，这里最上面这里啊，注意啊，很多人找不到位置，我给你大家再勾一遍，有很明显的一个叫文案提取，对吧？是不是有很明显的一个叫文案提取？然后呢，把这个文案提取这个地方打开之后，把你刚刚复制到的那条链接这样给它粘贴进去。粘贴进去，然后这里是不是有一个叫一键提取文案？然后点一下。点一下之后呢，你们也不用什么也不用干，你就在这等着，对吧？它正在提取，然后呢，提取好了之后就会在下面出来。出来之后呢，你把它复制粘贴到你的其他地方要用的地方就可以了，对吧？对吧？是不是有出来之后是不是有一个叫复制文案？然后呢，你把这个文案复制来发到你的微信里面也行，发到你的电脑上也行，反正不管怎么方式啊，你把它复制下来放到你的记事本里面也行，放到一个自己方便使用的位置就可以了。然后呢，根据这个内容去拍摄啊，这就是我们说的关于文案的一个提取的方法。还有一个背景音乐，背景音乐这个讲过了啊，就是找那个我们讲在抖音的发布的时候有一个叫热门音乐吧，发布的时候这里啊。上面这里有一个选择音乐，你点一下，然后选择音乐里面有一个叫飙升榜啊，点这个飙升榜里面找一个热门音乐，然后点收藏，点了收藏之后，你到用你这个登录了抖音的这个账号去登录剪映，然后在剪映的那个音乐收藏里面就有啊，在剪辑的时候就收藏里面就会出来，所以你就直接去用就可以了，这都很简单啊。不会的时候，如果实在不会，你在抖音里面搜索啊，怎么添加热门背景音乐就可以了啊。这是我们说的拍剪文案和音乐的问题啊，这是大家可能会在日常的这个做短视频的过程中会遇到的一些问题，我在这里给大家相当于加餐给大家讲一下。